忘了那天晚上我哭了多久，我只记得那是我这辈子哭得最久的一次，但我哭得那么心安，比在你怀里的时候还要心安。后来我哭累了，他就跟我说住下来吧，于是我答应了。他也是个很有趣的男人，不过是另外一种类型。他想尽办法逗我开心，我渐渐的就不再那么难过了。后来他向我求婚，我自然的就答应了他。其实我结婚远比你早很多，大概距离我离开只有一个月吧。结婚的前一天，我从楼下走上来，走到你的门前。爸，我怀了你的孩子。说他爱我，愿意娶我，愿意和我一起养大孩子，于是我嫁给了他。
知道你没有换钥匙。有时候趁你不在家，我会偷偷的回去看看，看看我们曾经生活过的地方。我拿走了一张我们的合影，我知道你不会让我保留那个孩子的，我们搬走了。刚开始的一切都很幸福，我只是偶尔掏空想一想你。
我的肚子一天比一天大，他把我照顾得无微不至。直到孩子生下来后，我以为他会接受这个孩子，但渐渐的，我发现我错了。你回来了。孩子生下来几个月后，他开始对他不理不睬，慢慢的，他变得越来越过分。他不止一次说要把孩子送去孤儿院。有时候我从外面回来，发现他竟然一整天都没有喂他。孩子哭成这样，你是喂他了没有？你还算是个人吗你？你就说这里有什么不好？这里就是不好。怎么不好？你告诉我。我跟他吵架，他说他爱我，我要跟他离婚，他又反过来恳求我。我相信了他，我相信他是爱我的。他看着我的眼神，跟你早些时候看我的眼神一模一样，那恐怕就是爱一个人的眼神吧。他年纪比你小。我觉得我也是爱他的。有时候我问自己，是不是我做错了呢？但是我真的很想要那个孩子，那种心情恐怕是他甚至你都不能理解的。为了弥补他，我对他好。爸，我对他的好是我从来没有对你过的。我有时候想，如果当初我对你这么好，没有对你任性撒娇发脾气，会不会就不会是现在这个样子呢？是不是这些就是长大的代价？你对我的那些宠爱，我觉得都是理所当然的。我越对他无微不至，他越认为我是在弥补。我根本不爱他，于是他越来越恨我。他说他自己因为某种疾病失去了性能力，所以不能有自己的孩子。也许因为如此，他更嫉妒我跟你的孩子吧。但我却没有想到，他对孩子的恨居然到了那种地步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半夜醒来，借着月光，看见他把双手放在孩子的脖子上。
得我跟你讲过我家人的故事吧？那些事情给我留下太深太深的印象，塑造了最初的我。我妈妈是个和有夫之妇通奸的情人，而我是个见不得人的私生子。我以为我们会以这样的身份苟且活一生，但我妈妈不甘心，她不但恨我，更恨我的爸爸，所以她要报复。我不希望我孩子的童年跟我一样，我希望他能像一个正常人一样长大。我离开了那个地方，这么长的时间以来，我一个人和孩子一起过生活。是的，我要养活我自己，也要养活孩子，靠出卖自己，但我并不觉得自己脏。我见过太多外表光鲜亮丽，内心却很龌龊的人。我只是想活下去。Baby， 你在哪里？我找不到你，我快要窒息。Baby， 你在哪里？不要消散去，请留下些痕迹。哦，你是个谜，我看不穿，也猜不透这谜底。是爱让我们靠近，苦涩的甜蜜，我只剩下回忆。过去的岁月，寂寞来又去，落雨的黄昏，想你。
在叹息，爱如烟花火，转眼成灰烬，却都是我们爱过的证据。